高雄旧车头伫2011年山登去本地所在，当初车头山位有贴一寡壁面，经过市政府的修复，目前是甲这车头的四底壁踩伫咧车头附近的立方道，展示高雄车头的历史故事。民众骑车经过高雄火车站的立方道，特别停落来翕相，因为这出现过去高雄火车站的遗构，拢总有4座壁体，是本地旧的火车站边仔的建筑。经过1年时间修复，即马是展示予民众参观。感觉有新的物件伫遮，进前火车站的物件拢伫遮嘛，对无？就顺便看一下安尼。无介意啦，我无感觉，没有作用啦。人吼，那只干了这里尔，那个我都讲没有作用，无水够花钱啦。旧的高雄车站伫1941年完工，是日本人起的。车站主要建筑伫2002年北沙位，迄当时两边的售票大厅甲铁路餐厅互拆除，其中有9片壁体保存落来。市府就将9片壁体配置修复做4个，来保留旧厂的外观，修复壁面原本的湿水，因为有长长的泥枝卡，民众可以当纳凉避日头。切成高地，高地了，阮即马有刷去阮的迄个新的所在。阮有啦组合起来吼，成4块迄种历史墙体，那墙体顶管吼，阮有恢复原来高雄车站的迄个色泽啦吼。工务局表示，考量到车站历史悠久，壁后壁阁有用钢铁来记载，并且伫边仔阁有设解说牌仔，互民众会当了解高雄车站的发展历史。记者钟义辉、胡昭勇高雄报道。